已经2台电脑都修好了，好高兴。有请那个工程师呢哈，帮我测试。那他帮我测试。它这样用起来其实都还 OK 啦。可是苹果就很麻烦了，苹果要维修什么就不像我在这个长期在这里10年，我都再回来验收。先买这2样。对。好。另外，你的笔电上一定要买啊。先买那个嘛，然后这个抓上去就可以。你要选择好一点的笔电。哦，这样子哦。哦。对。我们，因为我现在考虑说，因为你想要去客户那边做简报。对，很多影片。你只要买个笔电，你自己准备一台笔电。大概2点多，2点多吧。我那台快3公斤，但是你也不是每天带着用。对啦。那你家里那一端又在无线的时候，万一它的连线中断的时候，会有你就变成说你会download到一半会断线。所以一般我都说，一定是要有线。因为有线基本上接上去它比较不容易断线。哦，好了，我今天拿2台电脑都抱回来了，很高兴。1台。那里还有1台，2台，好，回去，现在去付停车。特地呢去买1箱的苹果，特地去买1箱的苹果。因为呢，现在我正在减肥中哦，这是我咬的，我现在咬的。因为减肥中，现在正在减肥中。中午呢，就吃这个就好了，每天吃1颗到2颗。减肥中，不要再吃东吃鸡了，不要吃炸鸡、手扒鸡，都不要再吃了。减肥中，然后呢，每天就吃1颗。我特地去买1箱苹果，我特地去买1箱的苹果。我特地去买的，每1颗都很漂亮的哈，因为我现在正在减肥中，很漂亮，每1颗都很漂亮哦。好了，就是今天我的午餐，这是我的午餐，快吃完了，当然还没啦。那我喜欢苹果，我喜欢这样子整颗这样子咬，我不喜欢这样切，我喜欢这样子咬，所以呢，现在是减肥中。好了，中午的午餐其实这个苹果很甜的，买1箱起来可以吃个几天，可以慢慢吃个几天。好了，那这1颗就拿起来吃了。那今天要吃2颗，我要吃2颗，拿起来吃2颗，所以呢，再把这个放下去，然后这怎么弄的？这样，然后呢，这样子，因为我比较喜欢这样子买。把这边吃2颗 ，OK， 可以了吗？这边也一样。好，那拿起来冰。午餐就吃这1颗，晚餐。所以呢，减肥中，请减肥中。